在家里好好照顾自己啊，希望你。然后呢，要多吃有营养的食物，然后要常常洗手啊，不要乱出门啊。现在疫情比较紧张啊。好，那我们一起低头祷告，亲爱的阿爸父，谢谢你今天呢，让我们这美好的机会，还可以学习聆听你的话语。求你圣灵与我们同在，恩膏你不配的仆人，让我们分享的、我们听到的都得到力量。我们奉耶稣的名献上感恩，阿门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保罗写了书给这个腓立比的教会，就是在第三章然后第八节他说，我将万事当作有损的，因我已认识我主基督耶稣至宝。哇哦，这句话那时候我就喜欢听。我刚刚信主的时候呢，就是这1983年吧，然后呢我读了这个经节，我就非常的喜欢。我就说，我将万事都当作有损的，因我认识我主耶稣基督为至宝。他说这个是改变了保罗的整个人生那在2019年初查理瓦德海回归天家，他寿年84岁，几十年来作为美国国家电台儿童圣经广播节目的主持人，他被成千上万的人称为查理叔叔。在查理叔叔回天家的前一天，他对他的好朋友说了类似是这样的话。他说，重要的不是知道有关耶稣的事，而是要认识耶稣这位救主。哇哦，我们不是要知道有关耶稣的事，而是要拥有，要认识耶稣成为我们的救主，那就是最重要的。他即便将要离世，查理叔叔还是积极谈论耶稣，不忘记人们迫切需要接受耶稣成为个人的救主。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，很多这些伟人呢，他们都这样子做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知道在这个世界上没有一件事情是永恒的。我们所拥有的名誉，我们所拥有的金钱，我们所拥有的房地产公司工厂，总有一天都要归于别人的，可能是我们的孩子女儿，我们也不知道。但是最重要的，我们要知道我们的人生有没有认识耶稣基督。使徒保罗呢，也将认识耶稣看作是最重要的任务。他说，我也将万事当作有损的，因我认识主基督耶稣为至宝。至宝就是说，看到了他在人生中没有一件事情这么宝贵的。我为他已经丢弃了万事，看作粪土，为要得着基督，并且得以在他里面。哎呀，你看看，他说这个粪土米田共我的老师常常在高中的时候叫我们说，哎呀，这个米田共就是粪土那么他认为呢，没有一件事情比认识耶稣还要更有意义，还要更宝贵。那么我们要如何认识耶稣呢？那我们要悔改，在使徒行传第二章38节，你们要悔改，奉耶稣的名受洗，被圣灵充满，然后呢，你口里认识耶稣为主，心里信上帝，叫他从死里复活，就必得救了。换句话说，你要做你该做的。悔改的意思就是离开了这个世俗的习惯，你肉体的习惯，回到主耶稣的怀抱然后呢，让他改变你，他的圣灵会改变你。只要我们乐意，他一定会帮助我们。我们或许知道有关耶稣的许多事迹，也知道一切有关教会的事，甚至还可能熟读圣经，但唯有接受耶稣白白的救恩，才能认识耶稣这位救主。他是我们真正需要认识的那一位。要认识他，就是要了解他要知道他是怎么样的。我们只能够读他的圣经，唱诗歌那在你以我在你以我呢，以耶稣的关系中，你如何会体会到认识上帝呢？才是最重要的，而不仅是知道有关信仰的知识。基督所赐的
赐罪之恩对你有何意义？你要问这个两个问题，不是信仰而已，而是要拥有。所以人家说笨蛋，这个牧师你这么笨啊，干嘛当牧师？我说没有关系，你骂我笨也好，啊，你别胡说八道，没关系，你说我胡说八道也好，但是我讲的就是基督耶稣。有人骂我，他说：“哎呀，你这个胡说八道，每次在电台讲到，浪费时间。”我说没关系，我很喜乐。我信仰呢，就是要拥有它啊。然后呢，他赦免我们的罪，我们要献上感恩，把我们自己摆上啊，他是最重要的、最珍贵的、最宝贝的。这样也像保罗说吧啊，我看到钱，一切在这个世界上全部都是粪啊，米田共啊。然后呢，因为我得到了基督耶稣，他这么爱我，这么疼我。当我有问题的时候，我一跪下来，他就聆听我的祷告，他陪着我，啊，在我这个人生中，他是好牧者，永远的陪伴着你。啊，我们就低头祷告，我们亲爱的天父，谢谢你主耶稣，让我们可以认识你。主啊，让我们也学习有像保罗这颗心，也像查理叔叔这颗心，就是主啊，帮助我们今天呢，能够，赞美你的名，能够称主耶稣，你是我们的救主。我们要为许多人祷告，因为他们还没认识你和相信你主耶稣，也还没接受你所赐给他们的这个赦免的救恩。主啊，使用我们吧，我们不会放弃的祷告，因为我们知道祷告有能力，祷告有效力，祷告蒙你垂听。谢谢你，主耶稣，在圣我们为我们的教会的弟兄姊妹祷告，我们的朋友祷告，亲戚们祷告，很多朋友、亲戚、教会弟兄姊妹都祷告这个新冠肺炎的这个病毒。主啊，求你医治他们，与他们同在，帮助他们。我们奉耶稣的名献上感恩，再次把我们的一生服侍领袖，与仰望主交托在你手里。哈利路亚。赞美，我要扬声赞美。